二年六班，应该就在这层了。我拿到钥匙了，好样的，去开门吧。辛苦你了，雷米同学。你能吓到尿裤子啊，真是让我意外。妈美，你先休息会儿吧，看样子这里还蛮安全的。对了，保安室的电子门需要用图书馆的电脑打开。电脑有密码，可是我忘了是啥了。不过没关系，我为了不忘，又把密码记在纸条上藏起来。那你放哪儿了？忘了。该说你什么好？总之就在图书馆里吧。是，雷米，那你快去找吧。好吧。
你多嘴。总之，我们先去保安室吧，找些东西把门堵上。林，你是啊，要不然我跟雷米跑回来干嘛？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好了，先别想这些了，总之先睡觉吧。雷米，你能接受这？接受不接受，现在已经变成这样了，我们要想的也只是怎么生存下去。总之先睡觉吧，万一一觉醒来发现这一切其实是场梦，明天还是要来继续上学呢。嗯，好吧。晚安。我找找有没有能用作武器的东西。嗯，哎，这个抽屉怎么打不开？哇，有好东西，还挺新的，保养的不错嘛。你们在这等着，我去清场。还是我去吧。为什么你？在这等着吧。林，你要小心啊。安心啦，有这家伙在手，什么也不用怕。等我清除个安全通道就叫你们出来。好的。我说你们两个在这里不许做奇怪的事哦。放心吧，林同学。不会的，你就放120个心吧。好，你们等我。这些家伙太危险了，要是被咬到的话，得清理出一条安全的通道才行。可以让雷鸣他们出来了。
这一切都不是梦啊。打起精神来，既然这样，就好好想想今后该如何生存吧。先回家看看吧，要是有还活着的家人就一起走。然后记得拿点食物和水。我没有父母，家里也没有什么可以拿的东西，我就和雷米一起走吧。不行，马美，你得和我一起。那之后我们在教堂会合。嗯，明白了。这街区尽头的橡树公寓就是我家了。学校外边居然也有这些家伙，我们要尽快了。但愿你的家人平安。有人在家。是谁？你们是活人吗？抱歉啊，赵大夫，路被堵住了，我们只能从您这借个道。外面现在是什么样子？现在外面好像丧尸电影里一样，到处都是僵尸。赵医生，你知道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吗？我怎么知道，我有事要忙呢，你们快走吧，别回来了。不好意思，打搅您了。Thank you.
终于到了。妈妈，等我。
是这群该死的狗干的吧？林，林，不要这样了，我们还是赶紧走吧，赶紧回教堂跟雷米会合。在这浪费时间也没有，我们走吧。好安静，不知道大家还在不在。先回去看看吧。女孩子？怎么会有女孩子在我家里啊？你好呀，小雷米。不要怕，雷米，我不会伤害你哟。开什么玩笑？我可不想被他吃掉。
都几点了，雷米同学怎么还不来？林，有声音，是雷米吗？雷米，雷米同学，怎么了？他追上来了，我们，你说的谁呀？他是谁呀？没时间解释了，我们快走。是谁？其他幸存者？他追来了。雷米酱跑得好快哦，也不知道等等人家。该死的，你放开雷米！雷米，人家不想放。林怎么还是这样？林，你快醒醒！小傻丫头，难道？雷米，你倒是……雷米同学，你怎么还一脸享受的样子？妈美，雷米，可恶，你们是谁？你们要干什么？黑卡尔的。遵命，小姐。你们。你一个卑微的爬虫，有什么资格知道我们的名字？黑卡尔利，动手吧！等等，我答应你，跟你走，求求你，放过他们好吗？你还是那样心软呢？好吧。既然你答应跟我走，我就放过他。反正不过是两只蝼蚁而已。黑卡尔利，是，小姐。我们走吧。小姐，我们就这样离开吗？带走雷米就足够了。我们还有很多事要做呢，没有时间浪费喽。遵命，小姐。你是？喂，你没事吧？你没事吧？这里发生什么了？你是谁？我叫鹤田九子，叫我九子就好了。九子，雷米。雷米？是谁啊？雷米被那些奇怪的人带走了，必须去救他。奇怪的人？难道说是被变态抓走了？是一个黑色长发、红色眼睛的女生，还有一个穿女仆装的女生，我记得好像叫黑……红色眼睛吗？我想我可以帮你们找到雷米，不过我需要你帮我一个忙。只要你能帮我们找到雷米，什么忙我都可以帮你。真的吗？太谢谢你了。说吧。就是
帮我去咱们学校的校长室拿一个东西。校长室？我因为校长是我爸爸嘛，我之前去校长室的时候看到我是什么东西，是个白银手镯，是我们家的传家宝，我爸爸一直很看重那东西，他把手环藏了起来，现在我爸爸已经不在了，我必须得把这那东西放在哪里了？在校长室。我只记得在哪里有一道暗门，到时候你找找看吧。好，我知道了。对了，你跟我来，我知道一条地下通路。现在地面上那么多丧尸，你从那条路走吧，还安全。好。就在前面，跟我来。好。这里走下去就是地下通路了。路上小心。谢谢。